恭请。元始天尊说，东岳化身，既生度死，罚罪解冤保命，悬犯告咒妙经，恭请。元始天尊说，东岳化身，既生度死，罚罪解冤保命，悬犯告咒妙经，恭请。元始天尊说，东岳化身，既生度死，罚罪解冤保命，悬犯告咒妙经，三清总告，至心归命理，道宝经宝师宝，玉清上清太清，一气流行，三清应化，寒官默默，不言而善运四时，正色空空，无极而化生三境，大罗天上，金阙宫中，虚无自然，三清三境，三宝天尊。元始天尊说，东岳化身，既生度死，罚罪解冤保命，悬犯告咒妙经，本卷二十。元始天尊在大罗天上，金阙之内，玉清圣境天宫，升九光宝座，举五明如意，汇集诸天帝君，日月星宿，无央真仙圣众，罗列道前。是时，元始天尊发大宏音，演说无上至真妙法，天花缤纷，穹香缭绕。于是会中有四大真人，名曰大慈大悲金华真人、大慈大悲玉清真人、大慈大悲妙行真人、大慈大悲救苦真人，俱各出班长跪，上告启奏天尊曰：臣等关键下方世界之内，九幽地狱之中，或男或女，老少不同，虽处人世，贫寒困苦，疾病缠绵，鬼魅惊邪，冤牵咒诅，凶祸官非，连年毒害，横遭妖伤，又见地狱之内恶鬼穷魂、孤幽等众，昼夜受刑，刀轮剑术，盐赤火焚，寒冰冻体，无有休息，复见血湖狱中许多女人，受诸苦恼，不舍昼夜，两途众生，是何意因？唯愿天慈大开方便之门，广示进修之路。是时，元始天尊曰：汝等复位，谛听妙音，我为汝等一一演说。世间众生不信因缘，善恶果报，或不敬天地，不忠君王，不孝父母，不尊师长，欺负神理，忤逆兄弟，亲朋邻友，背前面后，口是心非，一切过咎，已被岳府之神曹官圣众，晨夕考教，记录罪咎，检查事实，致令在世之日，贫乏困苦，恶病疮毒，瘟疫疾趁，灾祸横生，官司牢狱，妖邪克害，累岁经年，不能安泰，家门纠积，每遇凶丧，或遭十岁，刀兵水火，虫蝗饥馑，盗贼亲临，西见太平，身末之后，永堕地狱，恶鬼沉沦，屠割肢体，或汤沸溃，寒冰受苦，千万劫后，方脱轮回，脱生畜类，仍受杀伤，种种业报，无有尽期。于是四大真人闻是说已，个个含悲，启叩天尊曰：愿垂慈悯，平等救济。是时，元始天尊
仍伯真人曰：昔混沌未判，太极之先有浑元道母，受太上弥罗教主，贺天玄英，祖气金轮，少海宗元，梦日光诞辰，月二十八之降生，乃子府东华圣人之地，长白建功，西皇受号，出则太华真人，汉明泰山元帅，累朝节封，东岳大升天，齐人元圣地，气应清扬，位尊镇位，独居中界，统摄万灵，掌人间善恶之权，司阴府是非之目，暗判七十二曹，刑分三十六月，惩奸罚恶，戮死诸生，化形四月四天圣地，抚育六合，万物群生，世间若有善男子善女人，但遇三元五腊四十八节，甲子庚申，每月三七，斗降本命，朔望极旦之辰，能施财帛，设立坛场，广陈供养，焚香燃灯，潜心恳祷，归命，东华上相，东岳大升天，齐人元圣地，威权自在天尊者，吉德国平民乐，兵袭古登，公湖清宁，黄土巩固，下级世数，男女罪业消除，灾衰喜荡，福果真身，延年益算，家门昌盛，子嗣绵长，出入起居，吉无不利，过去亡者不经地狱，罪离捐消，冤仇何事，苦恼全平，九忧罢怼，无苦停行，上升天堂，逍遥自在，快乐无边，与道合真，一切有情，君登无上。即说咒曰：泰山第一，东岳大升天，齐人圣地，东岳苍天，滚州司权，上应房秀，下统镇元，发生万物，与天齐年，玄灵之管，自露青天，既生度死，坐国绵延，衡山第二，南岳司天，大化昭圣地，南岳丹天，衡州司权，上应星宿，下照梨园，陶铸万品，比翅长年，阳正玉阙，自露诸篇，焚若妖恶，永灭烽烟，嵩山第三，中岳中天，大宁崇圣地，中岳黄天，代州司机，卧悬四宿，独至封山，总尊万有，一节思年，玄都玉阙，自露玉篇，武陵安镇，杀鬼万千，华山第四，西岳今天，大力顺圣地，西岳昊天，华州司权，上应卯宿，下定兑元，资成万会，保命延年，金冠玄窗，自露素篇，安邦立业，备守三边，衡山第五，北岳安天，大真元圣地，北岳玄天，衡州司权，上应虚秀，下撤坎元，资荣万稿，益寿增年，玉绝元台，自露黑篇，拔屋上升，度品成仙，至新归命理，贺天玄英之祖，金轮少海之宗，迷仙母梦日光，生子府圣人东华帝，习建功于长白，始受封于西皇，初号太华真人，汉明泰山元帅，唐会崇恩圣地，圣朝赖自上主位镇坤，为公身前，造人以德，人回仰首于掌上，圣心亦圣，
历日月于天中，五岳称赞于东方，三界独尊于中界，仰奉行于大令，辅协察于阴司，掌人间善恶之权，自天下死生之柄，成奸恶而欲分三十六，主司吉凶而暗判七十二曹，行善者助生天堂，沉迷者寻生救度，誓词尊垂词之相，门众生生化之门，福与天齐，功高无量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，中介至尊，东岳圣地，慈光救苦，威权自在天尊，至心归命理，乾元配位，坤德和行，熟气明明，晚春荣于三界，德慈郁郁，成秋名于万方，与圣同名，普天供养，大慈大惠，大熟，大明东岳正宫，熟名坤德皇后，至心归命理，直赞天斋，古宫人圣，不清扬之号令，掌太代之权衡，辅服斯文，列月亭之上相，宣扬帝德，司臣事之下民，察宫中正直之心，察善恶奸邪之事，大悲大愿，大智大聪，东岳上相，司命镇国真君，至心归命理，灵分三气，直托九阳，木火相生，乃化成于本始，乾坤配位，玉秀气于灵根，体性炎炎，降福降祥，降福祉，正心耿耿，广文广武，广仁慈，尊父威权，体天行道，大悲大愿，大孝大仁，东岳上殿太子，至圣炳灵，仁惠王尊神，至心归命理，泰山顶上，东岳内宫，囊实现玉女之身，根本极地真之相，应九气而垂慈事相，贯百灵而智慧圆融，行满十方，恩州一节，位正天仙之号，侧显碧霞之风，掌岳府之神兵，管人间之善恶，寻生复感，护国安民，大圣大慈，至仁至孝，天仙玉女，广陵慈惠，恭顺普济，保生真人，护国庇民，洪德碧霞元君，至心归命理，为二神真，乃一同属，善应祈福，赐金诸书，乐福之篇，中祝其祥，加厚禄吉，增福之字，单篇济善，御府登庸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，乐福长增福，乐福之神，至心归命理，东岳子孙，按九天间生司，结秀成胎，秉两仪之造化，送生保产，乃二圣之纲维，谢礼阴阳，散行斗枕，九天称庆，一视同仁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，普济普度，九天兼生，明素真君，多男多女，九天未房，圣母元君，至心归命理，本生闽地，立业南方，学道问道，受亲传于五祖，求仙得仙，食草人于三更，护圣驾于扬子江心，显神通于明君船上，威名昭著，圣德难量，大悲大愿，大忠大勤，江东中佑，崇惠之神，至心归命理，玉庭猛将，都副统兵，诸法清严，贯三山之铁帽，造袍束带，提九节之钢鞭，射破追魂，
捉生若死，掌善罚恶，查过讨非，大悲大愿，大显大灵，岳府显应太保，摄魂诸将军，都副统兵大元帅，至新归命礼，七十五司，按东郎西五神，十大太保，听令于殿前，龙虎神君镇护于左右，速报见报，分善恶于两途，阳曹阴曹，判如是之三教，助宰官将相之功勋，断生老病死之苦趣，人鬼精邪之异类，胎卵尸化之生灵，世事悉归于暗院，班班各属于明官，者对无庭，权良不袭，大悲大愿，大宽大仁，月亭周直曹髎，待月诸司观点。尔时元始天尊说是昼吉时号矣，诸天众真普皆赞仰，咸称善哉。时天尊复白四真人云：凡有国王地主后妃宫眷州县镇宰官僚人民，或与兵戈竞起，盗贼兴行，虫蝗旱涝，赤鼠游城，瘟疫流盛，若诵此经，即得天下太平，风调雨顺，五谷丰登，人民乐业，若富有人，牢狱枷锁，酒戏凌雨，若诵此经，即得赦宥，传宣脱离枷锁，若人凶星临照，疾病缠绵，若诵此经，即得吉星炫彩，灾患消除，若人求官尽职，欲显功名，若诵此经，即得禄位迁转，荣任高腾，若人贫寒苦楚，祈求财帛殷富，若诵此经，即得财物丰盈，衣食自然，若人行害绝嗣，鳏寡孤独，但诵此经，即得九天称庆，抱送婴儿，祭胎诞育，得生智慧，秀丽之男，传流后代，绵绵不绝。若人家门衰，邪祟侵凌，若诵此经，即得门栏昌盛，妖邪前行。若人心造补助，莫遇良辰，触犯土部祟神，致令鸡犬作怪，灾祸横生。若诵此经，即得土尽还宫，家世安泰。又若有人冤迁咒诅，消解炎秉赤，若人出入行商作假，营谋势力，若诵此经，即得动止和平，水陆康吉，世路亨通，营谋遂易。若人能为亡过父母，祖女姻亲，孤魂等众，若诵此经，视其亡者得生净生，永享逍遥。若诵经者必须斋戒沐浴，这心静一端坐朗诵，即感五岳善神保举，十天众真护持，是此经者。又若有善男子善女人，潜心恳祷，请正一道士，或于公关庙宇之所，或旧家庭燃灯献果，请诵此经十遍乃至数十百遍，彼令随心求请，贤德如意。若复有人能舍命财，心无吝惜，印造此经千卷或百千万卷，随力建功，散失十方，流通读诵贤史之文，即感五岳圣地，令下七十二曹文武公卿大夫，岳府圣公宝卷，或令护持，印诗经人，赐福延寿，消攘恶慧，速使今生千非昔解。
果本绵延，岁时丰熟，生人安泰，过去超生，此经功德，利益无穷，玄放开张，不可轻泄，慎之。于是，天尊重宣，月圣宗元，始汝开悟。而说记曰：无相无名无极祖，杳冥恍惚太虚灵，至真无二自然尊，末运玄元居上品，统领十方余数米，周流八极总群伦，虚皇妙道御尘尊，演说传经开玄范，玄斗立金游日月，光明普照广无边，浑元上帝降凡间，无量度人三教主，西化金仙流沙界，东逊尼复亘古今，三千二百劫修行，清净绝王如来佛，一劫至尊弥罗祖，无边无量大天尊，太玄无极与真空，过去未来同现在，三十六天天地主，恒河沙界等真仙，或居天上或人间，或在群仙山隐居，既死度生无挂碍，随机复感妙难量，他方此境美寻生，九地三途常救苦，隐显变化难可测，仙凡佛圣莫能知，慈悲现象作规模，无数有情皆嫉妒，拔意上生无量劫，除灾却祸不思议，豪光片照法严中，六趣九忧皆解脱，锐气氤氲成宝辇，祥光晃耀降瑶坛，我今归命礼月神，三界十方贤利益，是时天尊说事记忆，各个稽首皈依顶礼，东岳大升天，齐人元圣地，四岳四天圣地，岱岳文武公卿，东岳正宫，熟名坤德皇后，东岳上卿，司命镇国真君，东岳上殿太子，秉灵仁惠王尊神，东岳泰山天仙玉女，碧霞元君，东岳长曾福略福之神，东岳子孙安坚生，魏房圣母元君，江东中右重会之神，岳府太尉朱将军，都府统兵元帅，岳亭七十五司，明官朝班官点。尔时元始天尊重伯诸天地真曰：众生既肯皈依过旧，尽诚忏悔，一切有情均沾利益，是四真人辅蒙开示。而现颂曰：苍帝五岳尊，长养玉群灵，司权七十二，万物赖生成，中界为地主，统领众仙真，能消一切罪，存莫尽沾恩，现世颂毕，唯见法云缥缈，驾返丹霄，诸天仙众莫不欢喜踊跃，稽首顶礼而退，信受奉行。元始天尊说：东岳化身，既生度死，拔罪解冤，保命玄放告咒妙经中。